里面有2张投影片，就是有这个统计出来，就是今年几个主要的这个，包括股票的主要的市场，还有其他的债券市场几个资产类别今年的上半年的报酬其实今天之所以跟各位讲这个产品，最主要的原因在于，就是说从刚才的数据，各位应该有看到，表现最好的是新兴市场债，那第二好就报酬率来讲是所谓的高收益债所以呢，我们今天其实要跟各位讲的就是一个在新兴市场的高收益债的投资概念那除了说它今年的上半年表现很好之外，其实我们这个时候提这个产品呢，最主要还有另外一个原因就是说，各位如果回顾一下今年的年初那你想想看，你从这个一些报章杂志上所得到的一些讯息基本上跟实际上今年上半年的这个投资的表现，其实差距是蛮大的你各位可以看到，说今年上半年，其实美国的公债的投资的报酬其实是表现的是很不错的这是第一点。那第二点是在全球的主要的股市，这是比较大的已开发的市场股市里头，其实你会发现上半年的表现其实是不好的，这个跟去年年底大家的预期是有些落差的去年年底大部分是认为今年是上半年可能会表现比较好，那下半年因为基期变高的关系，会整个股市的报酬率可能会变得稍微比较差一点那这个是实际上你回过头来看，其实跟今年年初的预期是很不一样那上半年这些金融市场的表现，其实我认为它其实隐含着一个比较重大的意义，就是说今年上半年其实是一个风险比较趋避的一个投资趋势这是一个比较独特的现象，就是说在现在这个资金的需求这么大这个资金的供应量这么大的情况下，那但是整个市场是偏向于一个风险趋避但是我觉得这个在现在这个时间点来看，其实它隐含的就是说今年的这个上半年，其实投资人已经有一点保守过头了那刚刚2位也都提到2次衰退的状况其实是不大可能发生的，这个在我们的观察也是同样是这样的状况。所以在这种前提之下，我认为其实比较属于风险性的投资资产，其实它已经相当程度的反映了市场的这个景气的复苏状况，并没有大家在去年年底预期那么好的一个状况所以这也代表就是说这些市场比较高风险的投资工具上面，其实在今年第4季一直到明年上半年，其实它是有蛮大的一个成长的空间所以我想我们投资基本上2个概念，一个就是要投资有成长有增值空间的一个产品或者是一个区域，那第二个就是寻求它的在一个比较合理的一个价位去进场那我觉得新兴市场跟高收益债的投资，目前是我们认为相当符合这样的一个投资概念的一个工具那我想我就是针对这2个投资概念先跟大家做一个报告首先为什么我们选择新兴市场的投资那我想这个道理很简单我想刚刚前面2位讲者也都有提供了一些数据给大家那我这边大概也在做一些补充。第一个就是说在经济成长力道方面去年整个市场当然大家知道全球大部分的市场都呈现一个衰退的状况，那各位可以其实可以看到去年在新兴市场整个 GDP 的成长还有大概2%那今年呢大概是会回到6到7%，相较于已开发的市场，它的成长状况是明显的是非常好那第二点就是说，除了高成长以外，还有一个比较重要的支撑，就是在于新兴市场它其实整个经济体它的整个财政的结构其实是持续的在改善就是说你看到不管是外汇存底的数字，或者是这些国家它的这个赤字它的负债比例来讲，其实相对来讲都比欧美这些先进国家来得好，所以也代表说在这些市场上的投资，其实跟过去10年是有很大的改变。过去10年前这些国家可能都是一些汇率的波动非常大那可能外在的偿还上面会有问题，但是从这10年来的发展，其实各位可以发现到这些国家它的本身的经济体制呢，其实是有很大的这个改善出现那这个图我们主要就是看这个我想大家都知道，很多的这个分析的角度会从股市的一个国家股市的市值
跟它的这个整个GDP 的规模去产出去做一个比较去衡量它，有点类似一个本益比的概念那同样这个概念，你如果用到这个债券市场上来看的话，各位可以发现就是说整个经济规模、整个经济产出的状况，其实整个新兴市场跟美国它是规模是以2009年的 GDP 来看，它是差不多的。可是呢，它的债市的规模其实它是天差地远它是大概是只有现在整个美国的这个1/15所以这个代表就是说，在整个这个市场上，它会有很大的成长空间。那市场未来在这个新兴市场的债券上面其实会有很大的一个需求那新兴市场其实的投资呢，它其实有另外一个优点，就是在于它其实本身是代表的就是一个比较分散的投资组合。那这个市场在过去15年它的成长大概也有4倍到5倍那这个意义以现在来看呢，就是说，各位如果回头看10年到15年10年到15年前，其实这个市场的规模是非常小的。那非常小的问题在于，就是说它本身的流通的量是很少的那所以它在投资上面可能会有一些流动性的问题。但是以现在的这个规模来看呢，事实上它是已经可以适合所有的投资人都把它纳到你的投资组合来做一个考量的一个投资工具因为它已经有很好的流动性，那加上它未来的市场的这个成长的潜力也非常大，所以这个是一个我觉得未来5年、10年甚至更久在所有投资人的这个资产配置里面呢，应该都是一个不能够缺少的一块那在资金流入方面就是前面这个朱教授也谈到了一些这个资金的流入新兴市场的状况那以及就是说利率本身的水准，其实对这个债券的投资其实比较没有那么直接的相关那我觉得这边呢，其实也给各位看一个，就是说我们现在过去5年扣除掉2008年，因为整个经济状况是100年难得一见的坏所以它整个投资市场是很明显的是朝这个比较风险比较低的这个工具去移动但是其实你看过去5年，扣除2008年以外，其实每一年流到新兴市场的这个债市的资金大概都超过300亿的美金代表这个市场的整个需求是非常的强。那另外右边这个图各位可以看到就是说，其实新兴市场的投资它的报酬主要的来源呢，其实靠的就是所谓的外资的流入所以这个状况在目前这个时间点呢，各位当然也都会想说现在整体的全球的利率水准都偏在比较低的位置嘛那有可能就是说现在在投资债券市场是不是会有产生一些资本利得上面会有一些损失但是实际上我们的观察就是说，其实在新兴市场真正影响这些债券投资的报酬来源其实最主要是来自于资金的流入。所以各位反过来去想，现在美国的这个利率来到了这个10年期的债来到了这个2.5、2.6这么低的水准，台湾已经到了历史新低10年债是到1.2，所以呢，其实这一些资金呢，它都有往这个收益率比较高的地方流动的需求所以我认为这个现在的这个流动其实才是另外一个阶段的开始，而且很可能在美国跟欧洲，如果它持续维持比较低利率的水准其实是对新兴市场反而会更有利，特别是在债券市场的投资这一块那在这个图呢，我们是比较一个新兴市场的股市跟这个债市的这个2个指数各位可以发现从2000年到现在，这2个指数的报酬率是差不多的但是中间的波折其实是差异蛮大的就是股市的波动其实是蛮大。那这个代表的意义就是说，其实你在股市要得到这样的报酬率呢，除非你是同样的是长期就是买进持有，你可以有机会得到跟这个新兴市场债市同样的报酬率。但是只要你在这当中呢，你做错了一个 market 的 timing 事实上你可能会是一个负的报酬所以它其实在这个报酬的稳定度上呢，相对来讲是差很多那当然大家知道，就是说高风险跟报酬其实是直接相关的
那所以呢，这个在新兴市场上的投资，或者在高收益债的投资呢，事实上它也都有相当程度的波动度哦。那它的波动度一般来讲就是比股票会小很多，但是在债券这个工具里面来讲，它相对会是